那么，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福岛真晴，但是你们可以叫我小晴。哈，我现在要开始玩我的 Minecraft 生存1.11.0版本。他们说现在有很多新版本，但是人家应该会很奇怪，为什么都没有3个呢？都是我的试玩版本之前的。开始新的吧，叫什么呢？随便一个名吧。诶，打不到字。诶，打不到字。我现在先开始吧，随便的。开始我们的生存，普通生存。我什么那些材质包啊、模组都还没有加，就是还没有添加，就是以后可能会先试玩现在这个版本，之后可能大家会喜欢的话，我会继续玩更多的。哇，终于来到了，有没有？诶，好了，诶，为什么走不到？对不起，刚刚有一点小错误，刚刚对我姐姐的。现在开始我们的生存吧，普通的生存就是先砍木头开始吧。我砍，伐木工，哈！对不起。第一个成就。大家会奇怪为什么我是 Steve 这个 skin， 因为呢，我还没有画。你们先将就一点吧。诶，你看 ，what the fuck 是算？好了，继续做我的伐木工。为什么现在还有这个成就？为什么？告诉我。我是一个 Minecraft 新手，像老吴一样。开玩笑。诶，为什么就这样？为什么？这些什么一个 bug 来的吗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从基础的基础的工作台开始。大家应该会觉得这一段很无聊，但是没办法，这是 Minecraft 生存，这是必备的。如果你们不想看，可以直接跳过，才怪。你们不想看也要看呢，没办法的。开始吧。我现在随便挖一个洞，准备下去地道。开始挖矿里程，开始。对了，我还没有食物，先找点石头做石头的装备先吧。将就先。你们会不会有一个经验，就是讲像现在有一个木镐过后，你就做一个石镐嘛？然后你们会不会想直接把这个木镐丢掉啊？大家应该都会这么想吧，因为毕竟挖得很慢啊，也没有办法啊，对吗？唉，心累，挖得好慢啊！为什么地上会有泥土的？为什么？毕竟是一个 Minecraft 新手，希望你们不要介意啊！不要介意我讲什么鬼。我平常不怎么玩这个 PC 的，平常我都是玩那种在电话里面的，因为我本身是比较会玩。
嘿嘿，随便放吧。现在开始砍猪了，猪肉。对不起，小猪，这是为了我的生存，我不得已要杀掉你。对不起，不要这样看着我，我会不忍心的。不要这样看着我，不要这样看着我！哇，哎，阿雷，阿雷，阿雷，我去哪里了？不要跑！啊，对不起，我是不得已的，请你原谅我。这边还有很多的你，虽然我不知道哪一个是真的是你的家人，你是吗？你是小猪的朋友吗？对不起，我也要杀了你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啊，去哪里？在这边。大家应该会觉得我这个操作很不熟练，毕竟我是新手嘛。哎呀，烧点猪肉先吧。在做什么好呢？做铁糕。你做什么？哎，等一下。这样好了。身上有这个种子了，等下可以开始做我的农耕时间。但是先开始普通的生存比较好。我连一个煤炭都没挖到，好暗哦，暗摸摸，好不习惯哦。开始卡卡，地图载入中。如果大家会觉得这个暗暗的，有点看不到什么，请你们多多包涵。我还没有煤炭，虽然我现在可以烧木炭，但是有点不想要。现在时间应该还没有这么快到晚上，12分钟。算了，去找洞窟吧。这种人工矿道，我挖到有点不实在，有点不相信。小猪猪，猪肉给我，猪肉，猪肉。好了，剩下的你们慢慢的繁殖吧，我走了，拜拜。跳过去吗？跳过去，还好没死。如果死了就糗大了，好笑啊！这边有花带一家吧。以后找个家，帮他们美美的家里，随便的。带一家。你们应该会想这个事情应该是没有意义的事情，但是我觉得有意义，我觉得就好啦。很难找很难找到会有一个矿洞。这小黄花我不太喜欢，黄黄的。有牛好大的洞哦！这是什么？哇！牛，
你们好啊！我现在不打算要杀了你，过后才杀吧。看这边有什么吧？有僵尸，先做宝剑好了，防备。感觉他要上来了，怎么办？感觉他要来了，快点！等一下。他们说是斧头比较痛，砍人吗？9点伤害耶，比剑还要高，但是是不能够连击的。我要死了！哦。哎，有煤炭，有煤炭，终于有煤炭了！煤炭先生，跟我走吧。我先瞧一下我的那个这边的东西，看一下哦。这音乐可以关掉，这可以关小声一点，让你们听不到我讲话啊，对不对？而且你们对你们耳朵也不好啊。终于有煤炭了，来做个火把吧。诶，20根应该够用。诶，有点不习惯这个左右键，这个是左手右手键，左手右手，跟我一起慢动作。好多煤炭了，然后其实什么煤炭都是每次都是一大堆一大堆，一坨一坨的。哇，终于有铁了，晚上应该快到了，有点害怕晚上，怕怕的。他们说现在的怪物好变态，我不知道是不是真的，听听就好了，传言嘛。我也不知道。洞窟好小啊！点回缩一下，又有铁，爽爽的。看一下有多少铁，我玩，等去烧吧。卡下去，卡了。晚上了，看看哦，现在有10个，烧一下。肚子还不是很饿，先不要吃吧。过后第一件事情当然是做炖啊，必备的嘛。以前1.8的版本是没有炖，1.9也是没有。他们说就是因为有炖之后，是让你比较感觉像是真实的那种感觉嘛。但其实都是有点麻烦的，因为怪物变得好变态。这样，出来了。可以做一把铁剑或者铁斧呢。铁斧好了，比较习惯拿斧头。可是问题是，我连一个那什么木棒都没有啊，那怎么做呢？可放在第一个栏位好了，整理一下，免得有些人抓狂的说你的背包好烂啊，一些强迫症对吗？放在这边好了，这边。植物类的放这边了，整理一下，等待，耐心的等待。好了，
道。现在有点不敢出去。拿起我的斧头，举着盾，随时等有什么怪兽来。有吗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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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，这边是个峡谷，好大的峡谷哦！哎呀，不要丢，不要丢，按错。哇，好深哦！哇，过后再下来探险吧，先过完这一夜。哎呦，没有看到有羊耶，全部是牛跟猪，这边猪好多。这边被我探索完了，好小哦。浮空的泥土，下去这边看看有什么东西吧。哦，有煤炭，哦，煤炭先生，有你在就是安全，给我安全感。下去。那我第一个影片呢，如果过了差不多有差不多5个订阅者的话，可能会继续出吧。如果没有的话，也没关系，我会继续出。只是一个试玩影片，你会觉得我很奇怪吧？这个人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就是这样的人，我很开放的。哎，安超，大家应该会觉得我像一个台湾人，但是我不是，我是一个 Bangladesh。开玩笑，不好笑，我知道。再上去吧。煤炭，你看你们就是看那个煤炭都是一坨一坨的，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很奇怪。你像那些铁啊、钻石啊，也是一坨一坨，但是就比较少，就煤炭就超级多。你可能价值比较低吧，但是呢，煤炭也是很好用的啊。谁说煤炭就是没用的？哎，为什么会按到？哎，没有按到，出现有些问题，显示问题，不然就是我的按键有问题。哎，爆掉了，上去再做新的一把。等着我，等着我。啊，我的木镐没用完，先用完好了。这边还有些肉先烧掉了。有猪在我前面，猪想干嘛？想要吃掉我吗？开玩笑的。猪！哎，过头了。大家应该会觉得这个会有点卡顿，我知道，我也不想的。我难受，我香菇，但是宝宝不说。好老套，我知道。卡的。大家应该觉得这个影片好无聊，但是没办法嘛，基本生存啊。有点卡。好卡，卡顿。禁止卡，禁止给我卡，不准给你卡。这影片我应该会出个，不知道呢。我不可能像那些的实况组啊，玩到差不多去了中介啊那种的。中间那些地方啊，看到有点太恐怖了。我现在是基本嘛。卡到。
基本生存，基本生存是必备有的，对不对呀？之后应该是先不会玩得太久吧。因为我知道大家会觉得这个很闷，这个，哎，没办法，麦块就是这样的嘛。如果觉得闷的话，那大家为什么这么喜欢麦块呢？我也不知道。我本身也是说也是喜欢，也不是也怎么太喜欢吧，只是觉得很好玩，因为可以自己做自己的建筑嘛，发挥自己的想象力，对不对？让你的小脑袋有一点自己的创意，小节奏这样出来。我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，可可。过后我可能会玩各种的系列啊，加一些模组进来吧，可能吧，我也不知道，也要看吧。哎，为什么都是这么红红的石头，都是一坨一坨的，跟煤炭一样，好奇怪。玩家应该觉得盾牌很挡视线，但是没办法。如果现在应该是没危险，我真的要拿下来吧。在这边拿下来。这样比较一点，怎么说呢？比较没有这么挡视线，这样视线看起来更宽敞。过后应该是找一个平原盖一个家，做一个我的梦幻的家，梦想的。先上去楼上吧。哦，天亮了。天亮的话，我就是一天一天这样过吧。影片应该差不多该结束喽，但是先上去再说。啊，对了，我看一下还有什么东西。我还没有找到羊，我没有羊啊，我要捡羊毛。你干嘛？快点装备上我的盾牌。死掉了吗？那就好。耶，那就好。哎，骨头。哇，2根呢，幸运。好了，该结束喽。如果你们喜欢这个影片，那就在这边订个阅，点个喜欢。那就这样咯，拜拜，我是小晴，再见。